看看产量高吧，今年呀价格也便宜，要是被那些坏人收走，1斤卖给你们呀都要10几块，所以今年我就要便宜点在网上卖。尝一口，每吃一口啊，清香清甜，口口爆汁，营养丰富。你要是喜欢吃啊，一箱也给你地头价，带一箱尝尝看。我妈说，女生一定要多吃人参果，少去美容液。它真的一口爆汁，非常的清甜。这个是来自云南素熟人参果，我随手买的，真的巨好吃。黄金的果肉又大又饱满，都自然成生物催熟，一口下去就非常清甜，还能爆汁，汁水就足，非常爽口。我收到就炫了一半，真的巨好吃。还没有试过的，一定要尝尝。下方小黄车15块8发3斤小果，单果30到50克，19块8发3斤中果，单果50到70克。链接里还有多种规格。